来一口芬多精，绝美森林蒸馏厂。各位大家好，欢迎大家又来到我们的威士忌课程，我是林一峰。今天我要跟大伙儿谈的是日本威士忌。日本威士忌这几年风起云涌啊，已经非当时的无下阿蒙。许许多多的人在追逐威士忌的过程当中，了不了解日本威士忌到底想传递什么样的精神？我必须坦诚，我之前并不是日本文化的疯魔者，所以我为了要研究日本威士忌，在十年前我就亲自飞到了日本，去研究日本文化之下去做出来威士忌是怎么回事。我到了白州酒厂的时候，那里是我见过全世界最美的蒸馏厂，就在这个地方。在这里我要特别跟大伙说一下，其实这几年我在研究新建酒厂的事情，我们发现苏格兰人通常在好山好水的地方盖酒厂，所以哪里有好水你就看到威士忌酒厂，哪里山美得不得了，森林当中郁郁的森林就可以看到苏格兰威士忌酒厂。而我研究在我们台湾，如果要盖酒厂，它被迫要在工业区里面跟着其他的工厂呢，呼吸的他们所排放出来的空气，排放出来的水，我们跟他们一起共用环境来生产威士忌，这是很可惜的。我们的法治，我们对于规范停留在过去古老的时代，是非常可惜。台湾身为全世界前几大的威士忌消费区域，如果以所谓的最高端最高级的威士忌消费，台湾肯定是全世界第一名。可惜我们这个环境的法律跟规定的制度完全跟不上我们人民对于威士忌的喜爱跟专业知识，这是我觉得非常可惜的。我们回过头来，上一次去白州酒厂的时候，那次去呢，我就想好好认识日本文化。我跟我认识的一个非常知名的葡萄酒专家一起到那儿去，听说这个在白州酒厂的时候，冬天旁边有一个很有名的温泉是男女共浴的，所以我们就拎着我们所有的包包呢，前往那个男女共浴的温泉。去了之后呢，我们两个人就在那儿洗得很开心，等了半天没有半个女孩来，然后呢，我们洗一洗之后，带着失望的心情离开了之后，这时候跟我们同行的一个女孩说，哎，她也要去这个男女共浴池的这个温泉。我们看到她之后，我们两个心里面都放下了一块心，说，哎呀，还好没有共浴，因为那不是我们的文化，真的，她如果去的时候，我们还觉得很尴尬呢。我们理解这几年的日本威士忌在全世界红红火火，我们真的了解了日本文化之下所做出来的威士忌吗？我们真的知道日本威士忌到底做了什么样特殊之处，以至于它才能够这么棒吗？这支白州蒸馏厂，整个蒸馏厂当中，他们拥有自己的酵母菌的实验室，他们拥有自己的蒸馏器，他们有数指的蒸馏器，而每一指蒸馏器的长相都截然不同。他们甚至有间接的加热跟直接加热的方式，他们放在森林当中，直接跟森林当中的空气进行对话，把所有森林当中上帝所给予的美好的气味全部都放进了这个威士忌当中。我们一起来试试看，在森林当中长大的威士忌到底是什么样的气味。好香哦，它的香气非常的饱满，非常的复杂，有很多的青草香，甚至深松叶的气味，很棒。很沉的麦芽甜香，好棒的味道。一般来说，为什么我们要介绍白州蒸馏厂？在这些年来疯魔日本威士忌的这个过程当中，白州是大家并没有特别注意到的东西，而它是属于日本三得利酒厂所有的。三得利酒厂在他们
在三得利公司50周年纪念，1973年的时候盖了这家酒厂，这家酒厂才是整个日本威士忌当中精华中的精华。如果你有幸在外面很难得看到的状况之下，不小心看到了白粥，建议你买一瓶回家喝喝看，让你发现属于这个国家森林公园所造就威士忌的气味。Cheers。真好喝。